陈哥，你那跑腿的过来了，这速度比外卖员都专业啊！木槿，怎么才来？没看到我这都打完半场了？不好意思，少爷，路上人多。这瓶是刚从冰柜深处掏出来的，最凉。哟，木槿，又帮程少爷赶作业呢，你这跟班当的真是不留余力啊！能替少爷分忧，写多少我都不累。程健，这份检讨书，老师，是我不小心弄坏了器材，跟少爷没关系。检讨书我这就去写3000字。林璇，从见你第一眼起，我就知道我这辈子在你手里了，做女朋友吧。答应他，答应他！程哥为了追你，连命都快搭上了。跟我在一起可以，但程健，你这身边总跟着个讨人嫌的跟班，我看着恶心，让他滚蛋，我就答应你。听见了吗？滚吧，木槿！从现在开始，消失在我和林轩的视线里。他们都说程健不在意我，但临了，他至少还记得我只收现金。这么厚一叠，少爷辛苦揣了一晚上吧，真为难他了。祝二位百年好合。嫂子，程哥为了你跟了3年的跟班，说踹就踹了，这真心天地可见。木槿这种不入流的货色，也配拿来跟嫂子比？当初要不是他哭着缠上程哥，读研的学费、生活费终于攒够了！老天奶，我再也不用当跟班了！喂，听人说今天填高考研志愿，你死哪混去了？在外面。我告诉你，别管你考多少分，你就给老子死死跟着那个程家少爷。他这种豪门大少，去哪儿肯定都是最好的。听着，他去哪儿你就去哪儿。粘上他，老子这辈子才有着落。记住了没？他去哪儿你就去哪儿。就程健的成绩，在国内撑死上个2本院校，我也要去吗？去呀！怎么不去？别说2本，就是他去扫大街，你也得跟我跟着。跟着他去读2本，那我考的分数算什么？分能当饭吃？我告诉你，木槿，粘上他，你连带着我这辈子都吃喝不愁了。读书有个屁用！又是这句，读书有个屁用！既然没用，你为什么要吸我的血供你赌博？至少到走投无路的时候，我还能用书砸死你。他不会留在国内，我粘不上。他爸早就给他办好了出国路，你别想了。这还不简单？他出国你就不能跟着去？你哭啊！你不是最擅长在大少爷面前装可怜吗？你到时候就跪在他家门口，说你离了他活不下去，说你愿意去国外给他当保姆。只要能赖上他，咱们老穆家就翻身了。谢谢你爸。谢我啥呀？还是得你自己争气。不过也确实得感谢我给你生了张漂亮脸蛋儿。谢谢你，一直对我这么坏。老板，原卡注销，换张新卡。
考研405分，这分数够不上清北，但也够得上顶尖的双一流了。关于考研，我早有目标，这从来不是临场发挥，而是一场蓄谋已久的逃亡。去你的成见，去你的目拳！其实成见那些朋友说的没错，我不入流，在这个名流云集的学校，我和成见的缘分哪有什么浪漫可言，全是靠我不要脸舔来的。这学校里全是行走的钞票，我得找个最好的，不然这3年我得饿死。少爷，祝您学业顺利。你们也辛苦了，这个月所有人工资翻倍。少爷请留步！少爷请留步！少爷，您看这天多热啊，您缺不缺个跟班？你要干什么？跑腿打饭写作业，背锅掩护也在行，当牛做马，24小时随叫随到，不管谁对，永远是您对。我将是您大学里最忠实的跟班。少爷，您看，您考虑考虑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报告少爷，我叫木槿。木槿，木槿，花中最贱，怎么取个这样的名字？花中最贱，切，名字这种事我没法给他答案。他要是想知道，恐怕得亲自下去问问我那早死的妈。他一开始确实挺嫌弃我的，但我软磨硬泡，最终还是当上了他身边独一份的跟班。木槿，动作快点，那篇德文摘要我要的是原汁原味的。放心吧，少爷，语法校错我也顺便给您做了，保证教授看不出。包揽作业只是最基本的活计，成见这身少爷脾气，伺候起来比我想象中难得多。只要他兴起，不论我在做什么，都得立刻把他的需求排在第一位，哪怕我正在吞最后一口馒头，只要他一个电话，我也得吐出来去给他买那口指定的黑咖啡。阿健，你这小跟班真有意思，让他学个招财猫看看。木槿，屈少爷发话了，别扫兴。哎呀，真的好像啊！阿健，你平时就这么玩他吗？叫什么真呢？可恶的资本家，我也就看着钱的份上。喂，少爷，我在。是，我想见你。住处太偏，大半夜根本打不到车。我当时脑子里全是明天的期末测试，但又发了恨忘了情，满脑子都是成见那个惨淡的声音。哟，阿锦来了。阿健说你吃饭总是一副饿死鬼的样子，吃得很香。我们哥几个好奇饿死鬼吃饭到底什么样，所以特地让你过来表演一个。我现在不想吃。怎么嫌弃我们的剩菜？
还是觉得我们这些少爷小姐请不动你？瞧我这记性，差点忘了，当跟班的人怎么还要起自尊来了？看啊，这就是我的救命恩人，他给了这些人羞辱我的权利，现在却又摆出一副置身事外的样子。七少爷，您这话说的怎么会？阿健，你瞧瞧，他还真吃得下去。这些紧急好货，我平时哪有机会吃啊？这不是怕各位少爷小姐让我买单吗？谢谢各位请客啦！我敢保证，全校再也找不出第二个比我吃相更香的了。不喜欢的事情，为什么要做？有那个大病！你问牛马为什么不喜欢加班？那你倒是别开除我呀！少爷，您说哪儿的话？只要您想看，刀山火海我也去啊！更何况只是吃点好吃的。木河，你到底想从我这儿得到什么？难道真像他们说的，你真的……少爷，今天是你生日，我能给的礼物你也看不上，就不送了。祝你生日快乐！这位同学，快交卷了，你这最后一道大题怎么还是空的？那一晚我没合过眼，期末考自然考砸了，但我爸不在乎，他只在乎我能不能傍上大款。木槿，我告诉你，在大学里给我放机灵点，你是去钓金龟婿的，不是去读书的。我知道，他比谁都清楚我留在那个富人堆里的唯一价值。阿健，这木槿真怪，咱们带他吃香喝辣，他怎么从来不问你要贵重东西？就是，平时也就吃点喝点，除了你主动给的，他一个子儿都没张过嘴。我也觉得奇怪，他这人只要现金，而且哪怕我给多了，他也只要那2-3张。可能是觉得收多了不好意思啊，或者是怕拿了你的钱就没法说他是真心爱你了吧？真的只是因为钱吗？哎，你瞧见没？程少昨天打发他，随手甩了一叠大钞，结果他呢？知道，听说他这人真奇怪，只要现金，程少给多了他还不要。比起他在那儿舔的程度，收这点钱约等于免费，你说他图什么？喜欢的没自勋了呗，只要能陪在程健身边，估计让他去死他都愿意。随你们怎么编，只要我手里的现金攒够了，这自尊能换几个钱？木槿，去，把这个给林璇。少爷，您这是终于要对咱们年级第一下手啦？少废话，林璇性格冷，你去探探路，别说是我写的。全校都知道给林璇送情书，这位无情道大师前，任何试图乱他道心的人都得死在他的剑下。
林璇同学，打扰一下，这份心意要不您看看？这点小事都做不好，你到底会干什么？少爷息怒，大师姐这是在考验您的诚意呢。再写，再送，我就不信他看不出我是真心的。得嘞，一堆碎纸，你砸完他砸，他撕完你砸，这不就是心有灵犀？瞧瞧木槿这脸皮，真是刀枪不入。这就是没脸没皮，我都替他害臊。木槿，你好像一条狗。这种奴颜卡西的样子，你不嫌恶心吗？木槿，你知不知道为了考进大学，我们要刷多少套卷子，熬多少个通宵？知道呀。林璇同学，你是年级第一，当然比谁都辛苦。既然知道，为什么你非要奴颜气虚，去当他们的跟班？你知不知道，你现在的样子，正在一点点玷污我们这群靠成绩进来的特产生的名声？这话伤害性确实不大，但侮辱性真强。要不是我这脸皮练就了满级的防御力，这会儿估计真得哭出声来。林大才女，名声那是留给你们这些人的，我这种人只要少爷开心就好。看来是我多管闲事。木槿，你的骨气掉地上了，要不要顺便也捡起来？跟班哪来的骨气？只要程少勾勾手指，他能绕着操场爬3圈儿。木槿，这位同学是要找少爷吗？少爷这会儿在琉球厂。我看了你很久了，你每天起早盘旁帮他买饭、抄作业，甚至连这种羞辱都能忍。木槿，程健他是救过你的命吗？如果不是救命之恩，你怎么能做到这个地步？对呀，你猜的真准，少爷可救过我的大命呢。为了这点虚荣，连这种谎话都编得出来，真是烂泥扶不上墙，真是烂泥扶不上墙，无可救药。救过大命是真的。少爷，大喜事儿！林学发把信收下了，他刚才离我可近了，肯定是被您的诚心打动了。哟，木槿，刚看你被他们围着骂，你还能笑得这么大声，真是天生的好定力。只要少爷高兴，我被骂几句算什么？少爷，您看这信。他们都觉得我无可救药，觉得我是为了这点富贵连脸都不要了。其实他们不知道，我不只是为了钱。程健，他真的救过我的大命。哈哈哈哈哈！拿着，老子今天手气旺，给你买件新衣服，以后少穿那身破烂，丢老子的脸。谢谢爸。吃！老子都快输到跳楼了，你还有脸吃？滚一边去！读什么大学？让你读完高中就算仁至义尽了。明天跟着王大头进厂，一个月能挣2000多。我不去，我成绩是全市前50，大学给我发了特招通知书。从那时候开始，我好像就没有了名为自尊的东西。人群的目光固然像利刃，但是我在意
我就活不下去。爸，大学特招生学费全免，还有补助，我保证不要你出1分钱。大学，那里可全是金疙瘩啊，真漂亮，我的女儿，记得去里面给老子找个金龟婿回来。少爷您看这天气多燥啊，您这尊贵的身子哪能受这种气？又是你这个疯丫头，滚开！少爷，你考虑一下，我不仅能写作业，还会跑腿打饭背锅，我什么都不要，只要您管顿饭。管饭？我程家是缺这点米，还是开收容所的？少爷您当然不缺，可您缺一个忠诚24小时为您待命的跟班啊！您刚才给保镖涨工资的样子，简直帅得我肝颤。少爷，您就当是在路边顺手喂只漂亮点的流浪猫。脏死了。行了，既然你这么有眼光，我就勉强收个跑腿的。走吧，正好我也饿了。要是你吃相太丑，我随时把你踹下车。慢点吃，没人抢。你家里人都不给你饭吃吗？少爷，你真是太聪明了，简直是神算子！我家里人真的不给我饭吃，全靠少爷您施舍了。胡说八道！少爷，您看我干嘛？这龙虾肉质真紧实，您不尝尝？看你吃的这么卖力，我觉得这盘菜比它标价更有价值。少爷这种人，大概永远不能理解什么叫真正的饥饿。对他来说，这是在观察奇珍丽兽；对我来说，这是在跟阎王爷抢命。那是因为少爷您眼光好，挑的餐厅好，哪怕是一盘青菜，只要是少爷赏的，我都觉得是人间美味。马屁精！饱了吗？饱了。确定？确定。少爷，我保证，我现在连一根面条都塞不下了。这是我这3年来吃的最舒心、最尊严扫地，却也最踏实的一顿饭。买单。那一瞬间，我觉得那些狗血霸总文真的撑不起我。什么叫救命恩人？什么叫阶级跨越？虽然少爷脾气臭，顾数还爱装逼，但他此时此刻掏卡的样子，真的帅啊！你说什么？我说少爷，您简直是财神爷转世！刚才刷卡那个动作，行云流水，霸气侧漏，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迷人的刷卡姿势。闭嘴，肤浅！走了，跟班。好嘞，少爷您慢点儿，小心门槛儿。只要能吃饱饭，当跟班又怎么样？这可是我活下去的唯一机会。程健，你可能不知道，你今天买的不是单，是我木竹的这条命。少爷，这葡萄刚好是你喜欢的那个甜度，您尝尝。
作业写完了？早写完了，连同您那份翻译，我都查了3遍词典，保准教授挑不出半个错。跟着程健，我总算过上了能吃饱的日子。虽然名声不好听，但比起饿肚子，讨好家里那位赌鬼，简直好太多了。哟，木槿回来啦！瞧瞧这气色，大学就是养人啊！你那死鬼老爹大半年没管你，你倒是越长越水灵。大妈忙着呢，我先回了。我也觉得奇怪，木泉大半年没露面，大概是又在哪座赌山里扎进去了。只要他不出现，这里就是天堂。舍得回来了，我的好女儿。爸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大半年不问老子要生活费，还没被饿死。看来我没猜错，你确实在大学攀上大款了。少废话，拿钱来，老子这几天手气背，赶紧拿个3、5万给老子翻本。我没钱，我只是给人家当跟班蹭口饭吃，哪来的钱？没钱？你穿的这身衣服都要几百块，你糊弄鬼呢？我让你去大学，就是指望你扒款啊！结果呢？那些人家里的狗都穿大牌，你看看你，连要点钱的本事都没有，你还上屁个学？老子让你读大学，不是让你去装清高的。我在读书，我考了第1名。读书有个屁用？能换成钞票吗？别上了，明天我就去给你退学。你不能这么做，那是我的前途。哼，前途？进厂打工就是你的前途？什么时候想通了，愿意进厂给老子挣钱再说吧。我身上有伤，2天就扛不住了，脑袋发晕，一呼吸喉咙里都是刺鼻的铁锈味。这丫头硬气着呢，等她饿透了，自然会求着我去进厂。有一瞬间，我觉得自己快死了。目前等我死了，我就去阎王爷那儿告你一状。都说人死前会出现走马灯，怎么没人告诉我，牛马死前的走马灯里还会出现老板？那个少爷，您这坐姿挺别致啊。少爷，您别这么看着我呀，我这次住院是不是又得让您破费了？回头我一定多干活，把医药费给您挣回来。少爷，我这还没死呢，我这走马灯肯定是不准，您说。木哥，你闭嘴！我努力调节气氛，他却好像更生气了。你差点就死了，还有心思跟我开玩笑？这不是还没死成吗？还得继续伺候少爷您呢。少爷，您要是真生气，不如扣我下个月的补贴，或者我给您写10篇德文论文。您别闷着，这样我这心慌。木槿，你觉得我是心疼那点钱？木槿，你什么要求都不提，没日没夜的缠着我，你觉得这种生活的意义是什么？你给了我饭吃。饭
就为了那几顿饭。少爷，您不知道挨饿的滋味。在大学，除了您，没人能让我顿顿吃上肉，还没人敢打我。在他们这些含着金汤匙出生的人眼里，管饭就顺手的事儿，可对我来说，那意味着不用在麻将声里挨巴掌。不够啊！木槿，我拥有的东西很多，多到你根本想象不到。你提出的这些所谓的要求，完全不够偿还你这2年受的罪。随着程健的话音落下，我好像才后知后觉地找回了对这个真实世界的实感。我没死，我从那个储物间里活过来了。告诉我木槿，既然已经到了这一步，你现在希望我为你做什么？听清楚了，穆航，任何事情只要你开口了，我就能做到。眼神和呼吸在这一刻纠缠不清，我能感觉到原本冰冷的血液在我的胸腔里正一点一点重新活了过来。我想继续上学。程健，你帮帮我好不好？木槿，你可真是够冷静的，都这时候了，还在想前途。我除了前途一无所有，你要帮我，就想办法让他以后不再阻止我念书，不再缠着我要钱。解决一个烂赌魁对我来说并不难，但穆航，这意味着你以后彻底是我的人了。只要能摆脱他。好。听说了吗？穆总那个赌鬼老爸好像消失了。是啊，以前天天来学校门口闹着要钱，最近连影子都没见着。至于这件事最后程健是怎么解决的，我始终不知道。我只知道打那以后，穆全除了偶尔打几个电话骚扰，再也没敢出现在我面前。这并不好办，我知道程健一定付出了代价。很多次，我努力从恍惚的记忆里拼凑程健踹门救我那天的情响，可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始终记不完全。有时候上课，我盯着程健的脸看，会觉得很稀奇。他知道偷看他的人多，所以经常会臭屁的拿着本德珠比书看。看不看懂我不知道，但半年了，这书连个书签都没挪过位置。蠢装。木槿，你盯着本少爷看了足足10分钟了，想要签名直说。少爷，我是觉得您看书的样子实在是学富五车，才高八斗，连这得别书都因为被您品着而熠熠生辉了。算你有眼光，但这真的很稀奇。这个一身少爷脾气臭屁的要命，成天只想着装逼的大少爷，他救了我的命哎！他真的救了我的命。都过去了。研究生的日子比我想中好过，南方的风里总是泛着热气，却让我觉得从未有过的凉爽。向暖，你那封写给校草顾存的情书都快被你捏烂了，到底送不送啊？就是，咱们校草天天在图书馆待着，你要是再犹豫，名额可就被法学院那帮人抢光了。不行，我这心理素质太差了，写了也不敢送，万一他看都不看就扔垃圾桶，我这老脸还要不要了？这有什么？你要是真不敢去，我帮你送啊。真的？阿姐，你不怕被拒绝啊？我有经验，没脸没皮的跟着送就行了，他拒绝他的，你送你的，只要坚持的够久，总有一天他会收下的。那是过去3年练就的职业素养。不行，阿锦，如果我的爱情要用你的脸面去换，那他顾存算个屁呀！桃花潭水深千尺，不及阿锦待我情。阿锦，我看咱们学校那些男的眼光也就那样，
既然顾存不识抬举，那干脆咱俩肥水不流外人田。你这大美女，我可舍不得送人。阿姐，好好的，你哭什么呀？我就是开个玩笑，我以后再也不乱说了。没什么，我就是好高兴。不用害怕随时会落下的巴掌，不用忧虑一日三餐，也不用担心事情做到一半被人使唤。原来被人顾及脸面的感觉好稀奇，这么正常的生活真的好稀奇。阿种，这位博导跟我很熟，你可以试着联系一下，别浪费了你的天赋。研三下学期，我在一位学长的引荐下，成功和相关专业的博导联系上。木槿同学，你的研究表现非常出色，你的逻辑很有深度。谢谢教授，我很期待能在您的指导下继续深造。你好，我是穆恒，请问顾师兄在吗？顾存？来了。又没选上，只要是顾存选的课，就完全抢不到。这些人哪是来学习的？美其名曰敬仰老师，实则是为了看顾存。阿锦，听说顾存为人特高冷，不喜欢跟人打交道，咱们还是别去碰壁了。众所周知，校草顾存是校草家专业第一的恐怖存在。在学校流传着一句话：宁可旷课，不遇顾存。顾存？你是那个顾学长，那个在线上指点我一整年、博学又耐心的顾学长。师兄你好，我叫木槿，咱们本科同校，没想到在这儿还能遇见。木槿，生生不息的花。给你取名字的人一定很爱你。木槿，花中最贱。你好，木槿，正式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顾存。我的网名叫生生不息。救命！顾存是顾学长，顾存夸我的名字寓意好，顾存的网名叫生生不息。师兄你真厉害！哎呀，太巧了，我的小名正好就叫生生，我妈取的。要死！这种从来没告诉过外人的小名，怎么就这么没头没脑的说出来了？哟，新来的小师妹叫生生啊，这名字亲切。那以后咱们就不叫木槿了，都跟着顾存喊生生好了。好。那以后实验室里，我们就多照顾照顾生生。无数前赴后继的少女都吃过他的闭门羹，而我这个和他几乎没碰过面的同校，前脚还嚷嚷着要替向暖代送情书，差点成为他拒之门外的千万少女之一。现在我居然奇迹般的成了他的同门师兄妹。淡定，是顾存。顾存？你是说那个高岭之花顾存？天哪，阿姐，这近水楼台的关系，不趁势搞定他，简直天理不容啊！太可惜了，真的太可惜了。向暖，你可惜个屁呀！可惜我有男朋友了呀！这种极品只能看不能谈，人生大憾。要不阿锦，你替我跟他谈吧。你在胡说八道什么？我是认真的，我谈不到，我好姐妹谈到也行啊。不谈真的太可惜了，不谈简直是科研界的损失。代送情书变成同门师兄妹，这世界还真小。木浩，顾师兄说你还有个小名叫生生。
啊，是我随口一说的。这名字好，生生不息，比木槿听着亮堂。那以后我们也跟着顾师兄喊你生生啦。大家觉得亲切就这么叫吧。生生，这份样本你先去离席。谢谢师兄。顾存并不如传言中那样难相处，反倒很温柔随和。他总是这样，热心又耐心，连人际交往的分寸都掐得刚刚好。木槿，生生不息的话，给你取名字的人一定很爱你。生生，还不走？哦，还有几个数据，马上。做科研费脑子，补充点糖分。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顾学长，能不能加个微信？有些学术上的事想请教。抱歉，实验室有规定，学术讨论请发我的邮箱，我会在办公时间回复。向暖还是太看得起我了。生生，在想什么？啊，没，我在想明天的实验。师兄，你先走吧，我等个朋友。好，路上小心。这种顶级的好东西吧，确实养眼。像我这样的人，这好东西也不是想吃就能吃上的。谈不到恋爱就搞钱，这份家教的时薪高的简直像诈骗。但看看这地段，要是骗子愿意花这么多物业费来骗我一个穷学生，那我也认了。穆小姐，18楼到了，请随我来。时薪500，教的小孩得是皇太子吧？您好，我是约好过来试课的老师，请问……站得真漂亮，木槿。藏了4年，玩够了吗？木鹤，还认不认得我是谁？少爷，少爷，你弄疼我了。4年了，木槿，你怎么还是这么毛躁？这种语气简直跟4年前一模一样。程健不是应该在国外念书吗？为什么会出现在这儿？还成了我的家教雇主？这是特意设局找我问罪？当初跑得那么利索，怎么现在见了我，连话都不会说了？按照老套路，这时候我该先哭为敬，不管谁对谁错，先卖惨。少爷一高兴，说不定就放过我了。完了，时运则存，不用则亡。太久没装孙子，这哭戏竟然生疏了。少爷，当初不是您在包厢里让我滚吗？我这人最听话了，您让滚，我哪敢多待1秒啊！不，是我自作主张。我是怕我待在那儿会影响少爷您和林璇的感情，为了您2位的幸福，才自以为是的离开。您2位现在一定很幸福吧？
怎么想起回国了？木剑，你再说一遍，我们根本……救命稻草，简直是天降神兵！喂，师兄。生生，方便问一下你现在在哪儿吗？那个我在做家教呢，怎么了，师兄？有人身安全问题吗？没有没有，绝对没有。那是有让你感到为难的地方？那就借着这通电话离开。听着，生生，你就说我要找你回去补做实验，很轻。顾学长，你简直是我异父异母的亲哥哥，我要给你磕头。对不起，少爷，我师兄说实验数据出了大问题，教授急着要，我必须马上赶回去。木槿，那个少爷真的很急，咱们有机会再聊，拜拜。36级走为上，现在的成见太凶了，我还是先避其锋芒为妙。这叫什么事儿啊？高薪家教成了一场空，不但搭进去来回6块钱车费，还招来成见这么个祖宗。嫁你个大头鬼！穆同学，雇主那边说对你很满意，让你明天务必再去一趟，薪资可以再谈，翻倍都行。翻倍？那是买命钱吧？他是对他那个玩物失而复得感到满意吧？生生，你从今天早上开始就一直这样啊？哪样？我这叫锻炼反应能力。你是得罪了什么人吗？算是吧，我那个前老板。前老板？兼职吗？也可以这么说吧。如果当跟班也算一种职业的话，那他确实是掌握我生杀大权的 CEO。大学时期吃了他一点饭，拿了他一点钱，现在他找过来了，貌似想让我连本带利的还回去，但我不想还他。多少？啊？你欠他多少钱？学费加生活费前前后后10几万吧。这钱我可以给你，就当是预支给你的科研经费。师兄，把钱还了，免得对方再以此为借口来纠缠你。生生，能用钱解决的问题都不是问题。不，钱我有。上研究生的第1年我就拿了最高奖学金，再加上我这几年没日没夜接的翻译和兼职。当初他给我的钱我1分都没花，全攒着呢，现在算上利息都多出不少。问题是现在的成见跟以前不一样了，他已经不是那个只会装的大少爷了。他看我的眼神让我看不透，更让我害怕。生生，我无意窥探你的过去，但你如果需要帮助，请一定告知我。遇事一个人扛着，固然显得你坦荡独立，但在条件允许的情况下，利用身边的资源保护自己，并不是一种亏欠，而是一种智慧。别动。现在除了我，没人能看见你。攥着。生生，如果还是害怕，你可以牵我的手。虽然，但我现在的情况，不该再把这么好的人拖下水。
师兄，可以请你陪我一起去还钱吗？你是怕他，还是怕你自己？说实话，我现在有点怕他。我总觉得他心里有一股莫名的郁气，像是压抑了很久的火药，就等着哪个倒霉蛋撞上枪口，然后彻底炸开。并且我有强烈的直觉，那个倒霉蛋10有8九就是我。既然是去还钱，那就是要把账算清，欠债还清，两不相欠，这是天经地义的事。我也想跟他断个干净。好，时间你定，我会陪在你身边，无论发生什么。师兄，我想好了，这笔账今天就得清。好，走吧，我陪你。我来了。这里是15万，当初你给我的现金我1分没动，都在这儿。木姐，你觉得我大费周章来找你，就是为了这点打发叫花子的钱？嫌钱不够？也是，毕竟过了4年，要不利息我再按银行的3倍加点儿，你开个价。车外那个男人是谁？我师兄。只是师兄？他看你的眼神可不像是看师妹。目前只是。目前？我挺喜欢他的，如果不出意外，以后也可能是男朋友。我不准！不准？程大少爷，请问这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你以什么身份不准？回到我身边，木槿，只要你回来，这4年你偷跑的事情，我可以既往不咎。既往不咎？他居然觉得逃离这种地狱是我的错。哪怕过了4年，你还是一点没变，永远这么高高在上。这边的生活费我会按月打给你，房子我已经看好了，以后别再去做那种廉价的家教。在你眼里，你给我的一切都是恩赐是吗？因为是恩赐，所以才觉得我没有拒绝的余地。我不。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我说我不。木姐，你以为离了我，你能在这种地方站稳脚跟？钱我已经还了，卡在你那儿，收不收是你的事。从现在起，我没有义务，也不想再当你的跟班了。木槿，别惹我生气，我给过你机会了。生生，下车。这是我们之间的事，轮不到你一个外人插手。我让你下车。生生，以后除了在实验室和宿舍，你的行程表多发我一份。师兄，没必要吧？他又不是黑社会，还能光天化日把我绑走？防患于未然。师兄，你这是让我去练字？过来，我教你。对，手腕别抖，记住，指尖斜向下，避开向上滑动伤及胸腔。上臂外侧三角肌中枢偏后区域，基础解剖课讲过，你应该记得。这里肌肉厚，没重动脉，离重要神经丛也远，但刺入后能造成剧烈疼痛和功能障碍。
按我的体力，这里是最顺手的地方，既能下注成剑，也基本算未弯伤。顾老师，我觉得有点夸张了。程剑虽然脾气臭点，但也到不了动手的地步。啊！哎呦，疼！别嬉皮笑脸的，我的话你一定记住了。遵命，顾老师。看，我还买了升级版电弧棒，要是程剑敢对我动手，我就直接把他电成焦炭。我们生生真棒。提防了程剑小半个月，除了那天的对峙，他居然没再出现。难道是我想多了？或许大少爷的耐心也就那么几天。木槿，真的是你？林璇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在这里读博。倒是你消失了4年，居然考上了研究生。林璇在华大读博，那程剑，我就说呢，程剑这种大少爷怎么会突然屈尊降贵来华大当什么家教？原来他是来找林璇的，我不过是他在找林璇的路上顺手殃及的小鱼仔。我早该想到的。林璇姐，程剑这些日子天天在学校晃悠，合着是在追你呢？追妻也是追，他收拾我也就顺手的事儿，我懂，我都懂。你说程剑追我？对，你放心，我绝对不碍你们的眼。要是可以的话，林大美女，你能不能帮我说2句好话，让他就把我当个屁放了吧？我有场导师组会，马上迟到了。哎呦，我也赶着去占座。先加个微信，晚点联系，我有话问你。好，没问题。总算找到程剑的死穴了。既然他是为了林璇来的，那只要我帮他追到林璇，他不就能大发慈悲放过我了？外面降温了，我送你过去。不用啦，师兄，林璇约的地方就在后街，走几步就到了。你不是还要帮张导整理数据吗？那你到了给我发个消息，最近我总觉得不踏实。放心吧，顾老师，我包里不仅有你送的钢笔，还有雷神呢。阿锦，我的好女儿，可让爸爸好找啊！木泉，放开我！放手！放开！老子养你到这么大，钱还没见回本呢，你就想翻脸不认爹？考上研究生了，翅膀硬了是不是？所以说不能读太多书，书读多了心就野了，连祖宗都忘了。特别还是你这种漂亮的女孩子，这张脸可真值钱啊！你要钱是吗？聪明，到底是我生出来的种。我给你10万，拿着钱，再也不准出现在我面前。10万？你打发乞丐的？别给老子装清高！老子蹲了你整整3天！我亲眼看见你上了程家那小子的车，怎么想撇下我去过好日子？我告诉你没门儿！他是来找我讨债的。哼，讨债？当初他给我的钱我全还了，我这几年打工攒下的钱还完债，全身上下只剩10万了。真的？那大少爷能缺你这点钱？在他眼里，那是打发狗的。死丫头，想跑！我给了你这么张好脸，那小子不要你了，有的是大老板要你，书你就读了，跟我回家。你也这么大年纪了，正好老子给你找了个好婆家，
别过来！你看，为什么总是不放过我？我已经躲到南方了，我已经很小心了，我的生活明明已经步入正轨了，为什么你还要出现？你想让我变成任人宰割的羊吗？凭什么我就不能有尊严的活着？好啊，你长大了，翅膀硬了，那我就给你个教训。你再动他一下试试。程健，你还没走。莎莎，没事了，莎莎，一心都没事了。顾存，我看程健流了血。他没事。那我还挨了他一巴掌，你看我脸都肿了。完了，他被抓了，我是不是不能考公了？我的前途是不是全毁在他手里了？木存，你脑子里都在想什么？只是贵医伤，律师我会安排，你不用担心。那他万一出来还找我怎么办？你这回这么厉害，我敢保证，他这辈子都不敢再出现在你面前了。这回谢谢你，轮不到你谢。木泉找过来的时机太巧了，程健出现的时机也太巧了。我想不通这其中的牵连，更不想去细想。两位大帅哥，病人需要安静，更需要点闺蜜时间。你们能先出去吗？那我在走廊等你，有事叫我。怎么，程大少爷是打算亲自给木槿换药，还是打算留在这儿继续当空气净化器？你干什么？还记得大二那年，你替程健给我送情书的时候，那个时候的我仗着学习好，心高气傲，眼界也窄。现在回想起来，那时候的我简直是没脑子到了极点。那时候我还骂你木槿，对不起。怎么，还是不打算原谅我？暂时还没有这个打算。我就知道没这么简单。你要是这么快就原谅我，那才不是我看中的木槿呢。没事儿，来日方长嘛。哎，问你点正经的，刚刚抱你的那位大帅哥是你男朋友？目前还不是。那以后肯定是喽。恭喜啊，眼光真不错，比程健那自大猴强了10000倍。谢谢。那你和程健呢？他不是去国外找你了？我们啊，木槿，你可太看得起他了。我和程健其实一共就在一起过3天。3天？那你当初在聚会上还跟我演的那么像真的？不演的真一点，程健那个自大狂怎么会放你走？
本来还想跟你详细唠唠我是怎么甩了他的，但现在没必要说了。来看看这个，你的事儿我后来知道一点，这次你爸的事儿我也听说了。这视频什么时候拍的？不知道被谁拍了传上网，热度居然还挺高。虽然我讨厌程健，但实话实说，你爸这次能精准找到你，跟程健没什么关系，多半是他在刷短视频的时候刷到了这个。程健虽然自负不可理喻，但他也算是个讲体面的阔少，还不至于坏到找那种人渣来害你。哦，对了，这届网友眼睛可尖了，下面还有人发你那个师兄呢。谁懂啊，上一届的毕业生代表也很绝。磕 CP 的别想了，我知道他校草顾存，我觉得他不喜欢女的。顾存要是知道有人这么评价他，脸估计得绿了。乔乔，你们在华大的一举一动都被人盯着呢，我就说嘛，你俩肯定有故事。原来在那时候，我就已经下意识的在依赖他了。这是迟到了4年的回信。回信？林璇，这信里到底写了什么？什么叫迟到了4年的回信？自己看才有惊喜哦。阿锦，咱们这类人最不需要的就是不清不楚的亏欠，跟程健好好谈谈吧，有些事说开了才会彻底甘心。4年前，我替程健送了无数封信，换来的只有羞辱。和他，是时候该有一个真正的了断了。这次谢谢你，目前的事还有你帮我挡下，你帮我的实在太多，多到我甚至不知道该怎么报答你了。你知道我要的不是谢谢，那你想要什么？回到我身边。为什么？什么？程大少爷，你身边从来不缺比我更漂亮、更听话、更家世显赫的人，为什么非要我这个不入流的人回到你身边？我习惯你在。习惯？程健，这个答案不对。但是，其余的答案，我也不想再听了。程健，我累了，我不想再跟你玩这种似是而非的哑谜，也不想再演什么破镜重圆的戏码。木槿，我只是想……你想知道为什么我一定要走，不肯回头吗？因为我和你曾经也只是雇佣关系。少爷，大学的时候真的是人自尊心最重的时候，那时候的我连一顿饱饭都吃不上，我只能把尊严典当了。少爷，我永远感激你给了我典当自尊的机会，如果不是你，我可能早就死在木泉的巴掌下了。别说了。在雇佣关系下，你花钱，我干活，那些羞辱、捉弄对我来说其实都无所谓，我也不觉得是在羞辱我，因为我拿到了我要的生存。可是程健，你现在又在做什么呢？你别说想告诉我你其实一直对我有情，你想告诉我你其实是喜欢我的，只是当时碍于面子，所以才放任身边的人欺负我。别说，程健，求你什么都别说。一旦带上感情2个字，你以前给我的那些帮助都会变得卑鄙，我会忍不住怪你，怪你一边救我，一边看着我溺水。程健，你救过我的命，我不想怪你，那会显得我很自私。所以，让我们挥挥手，开开心心的结束这段关系吧，各自去过喜欢的生活，不好吗？那你的母亲，在那几年里，你有没有哪怕那么一点点喜欢过我？重要吗？
重要，对我来说很重要。程健，你知道吊桥效应吗？有一瞬间，我分不清剧烈跳动的是心还是警报。我当时唯一的念头，竟然是想让你抱抱我。吃吧，吃完赶紧走。看什么看？我猫过敏，可不会养你这种麻烦的东西。别叫哈，撒娇也没用。喂，曲燕，叫个人来医院后花园，这儿有个不知好歹的猫，找个能养的人接走。废什么话，他非要跟着我，眼光虽行，但不知好歹。我看着你明明傲高的要命，不高兴会冷冽，听见夸奖会偷偷开心，明明本性善良，却偏要装出一副什么都不在乎的样子。木槿，你在想什么呢？盯着我发这么久呆，我脸上写着答案。没什么，少爷您长得也太提神醒脑了吧。其实那时候我在想，或许不只是喜欢。在那几年的每一个瞬间，在每一个我以为自己要坠入深渊的时刻，我想我应该是有一点爱你的。程健，那些都已经不重要了。为了活下去，我不能再把自尊丢了去换什么虚无缥缈的爱。我对不起。别说对不起，少爷。毕竟，谁会真的喜欢被欺负呢？如果我说以后我永远不会再让任何人欺负你了，包括我自己也不行，你会愿意回来吗？程健，哪有什么永远？你过去那么喜欢林欣，全校都知道，可你却因为不习惯，就轻易抛弃了对他的喜欢，转过头来找我。那是因为我以前没发现。所以啊，以后你又会为了习惯谁而再次抛弃我呢？程健，这种循环我耗不起了。你是因为怕被再次抛弃，所以才拒绝我的，对吗？只要我能证明……不，你错了。我不答应，不是因为我胆怯，仅仅是因为我不喜欢你而已。这一次，他再一次制止了我人生的崩塌，我很感激。但是，那个曾经救命的吊桥效应，再也不会有了。因为这一次，我不再需要依附任何人的光，我足够相信我自己。木槿，见字如味。很抱歉回信太迟。其实，在那年，我知道那些幼稚到极点的情书是你代笔。原来他一直都知道。程健那个人，他哪写得出那种带着挣扎与渴求的文字？原来在那时候我就已经暴露了，我还以为我藏得很好。木槿，且视他人一目如盏盏鬼火，大胆去走你的夜路。我的朋友，愿你肆意，愿你自由。谢谢你，林轩。都走了？都走了。事情都解决了吗？解决了，这辈子都没这么清爽过。程健以后不会再找我了，还有木泉大概这辈子不敢再来找我了。顾存，以后我都不会有麻烦了。那就好。师兄你笑什么？我在想，真希望以后能快点来。什么以后？以后怎么了？生生，你还记得我之前说
我的网名叫生生不息吗？记得，是因为哪个作家吗？不，是因为你。那时候你在大学求成见，在那片羞辱声里，我看到的不是一个跟班，我看到的是一朵在石缝里拼命往外钻的花。他在求生，他想活着。木槿，你本来就该生生不息，所以我叫那个名字是在等你，也是在守着你那点快要熄灭的火。师兄，喝点粥吧，生生。我记得在车上，某人对着哪位少爷说我以后可能会有某个身份。那不是为了气他吗？师兄，你别。可我当真了。既然麻烦都解决了，那些不相干的人也都退场了。生生，那以后我可能是男朋友吗？这一刻，我终于相信，木槿真的是生生不息的花。